师兄，你知道什么是家人吗？你知道家人之间最要紧的是什么吗？师父的养育之恩，离克愿用命偿还。他们是替我而死，我不能看着他们的尸体被践踏。若行不义，必自毙。人在做，天在看，总有一天要你付出代价。 天家富贵，何人不想？我们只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为自己而活，自由自在。